I'm just a dead boy, got no blood in my veins. I'm just a dead boy, just so stuck in my ways. I'm just a dead boy, I got no blood in my veins. I'm just a dead boy, just so stuck in my ways. You say you banging like Marvin Gaye's father. Hello， 大家好，我是大爷。那这个妆容的灵感呢，就是来自泫雅之前特别火的那个病娇妆。但是泫雅本身特别白，她的那个色系就不是很适合我，所以就换了一个色系。但是整体感觉是跟那个妆非常像的，画完之后我自己也是特别的喜欢。那现在就开始画这个妆吧。底妆依然用的还是我非常喜欢的 Double Wear 的粉底液，先用手指比较轻薄的在脸上点涂一层。之后再用海绵蛋把它推开。遮瑕也是用的我之前很喜欢的 CanMake 的遮瑕，用中间和最亮的颜色挑一个比较适合自己的颜色来提亮一下黑眼圈以及法令纹、嘴角这些比较暗沉的地方。接着用这个比较轻薄的蜜粉饼来给全脸定一下妆，可以把眼睛周围以及鼻子比较爱出油的地方重点按压一下。眉笔用的还是这个卡其色彩的细头的眉笔，眉形呢就是要画一个弯弯的，眉峰的位置不要很明显的一个眉形，眉尾可以拉长一点，眉头就是可以用小刷子刷的比较自然一点。然后用浅颜色的染眉膏把整个眉毛的颜色变得浅一点。眼妆的部分先用这个3CE的黄色来给眼部做一个打底，上眼皮的晕染范围不用特别的宽，然后用这个颜色整个大范围的画在眼下。接着用这个巧克力盘里面的这个桃粉色画在眼睛中间的部分，用这个米白色画在眼睛的前半部分，可以让前面的颜色稍微的降低一些。接着用这个浅棕色画在眼尾的睫毛根部，然后用手指蘸取这个偏粉的珠光色来点涂在眼睛的中间位置，点涂的位置在双眼皮以内就可以，然后再用那个黄色来加深眼下。再用中间的这个颜色来加深眼下的这个部分，让这个部分的颜色更加的明显。然后还是用刚刚的那个浅棕色来加深眼睛下面部分的位置，因为这个妆看起来就很没有神，所以就没画眼线的部分，把睫毛夹得比较翘一点。还是先刷一层 Kate 的这个睫毛打底，这个睫毛打底真的很好用，用它先刷睫毛之后，睫毛就变得非常非常的长。这个妆容的睫毛还是用的这个棕色的睫毛膏。然后我觉得这个棕色的睫毛膏颜色不是特别的浅，我又叠加了一些这个浅颜色的染眉膏，这样颜色就很搭了。最后混着这两个珠光色来提亮一下眼头的位置。腮红用的是这个我很喜欢的这个颜色，有些偏橘调，还是画在眼睛下方和眼睛周围的位置，鼻梁的中间位置可以稍微叠加一点。这个妆的整个修容都是非常非常淡的，鼻梁的位置我也是只修了三根和鼻头的地方。
脸部的修容也是不要像以前一样画得非常明显，就是稍微的带一下就可以了。用海绵蛋遮盖一下唇部的颜色，然后我又用了那个黄色的眼影来画一些唇部边缘的位置。唇妆的部分我先用了这个 MAKE 的有一些偏吃土色的这个颜色，整个唇部的边缘都用棉签来稍微的晕染一下。然后在唇部的非常内侧的位置叠加了这个颜色很深又很干的这个唇膏，整个唇部的颜色就看起来很病态了。然后我又在眼下的位置画了一个小痣。高光呢用的还是我最近超喜欢的这个有些偏桃色的高光，可以在眼下的位置也稍微画上一点。Father, be honest, you acting hard, selling dope like I ain't got enough on me. Say you strapped like the army, claim you spraying the Tommy. I'm just a corpse on the porch, there's no way you can harm me. 那这个妆容就完成了，画完之后就有一种眼睛都不想睁开的感觉，希望你们喜欢这个妆。